See you. No, no, no. Come on. 还记得多年前跟你手牵手，你都害羞的不敢抬头，只会傻傻的看着天上的星星。你就是那么的纯净，直到你收到上报的通知单，我的心里就变得很乱，不知该为你而高兴，还为自己忧愁，只好就放你走。不明白，不明白。 为什么我不能放得开？舍不得这个爱，你是一生一世不会了解。我明白，我明白，在我心中你永远存在。 Come on， 或许你会有一天怀念，可是我已不在。耶，告白气球送给各位，来吧，一起唱吧。张东。 灿烂和盘转的咖啡，我修一杯，品尝你的美，留下唇印的嘴。花店玫瑰，名字写错，谁告白气球，风吹到对街，微笑在天上飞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礼物不需挑最贵。 只要想写的落叶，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搞砸一切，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怎么唱？我下来一起唱。哎，非常好，一起。哎，非常棒，来。哎。 好，唱的非常棒，各位。好卡，不是声音卡，就是没关系。只剩下。 靠近陪我等了一天，睡着的大地皮，安静的皱皱的。我想你已变得非常明白，我懂，我也知道，你没有舍不得。你说你也会难过，我不相信。 两手虽是空，
其实抱着你，其实你没有别虑，在我生活中每落魄也是风流通，令这湖水无尽爱浪涌，有尽我便有尽你，真爱是永不死，穿过喜和悲，跨过生和死，有尽我便有尽你，穿过万个世纪，转未离弃，爱是永恒，当所爱是你。作为一个歌手呢，曾经最渴望的就是一个大大的舞台，越大越好。但是当时的我应该怎么也想不到，今天作为一个元宇宙歌手参加今天的演唱会，台下的观众呢来自全球各地，我们可以跟全球的观众实时的交流和沟通。甚至呢，我觉得它已不仅仅是物理空间上的大，它在现实和虚拟之间横跨了一个巨大的舞台，所以这个是想想都觉得非常的兴奋，也非常的感谢我们的主办方，举办了这么一个非常有意义的活动，也非常庆幸我能参加这个活动。